大家好，我是小韩，欢迎来到明涵食艺。佛手瓜和西红柿是绝配，教您非常特色美味的神仙吃法。出锅就连挑食的孩子都很喜欢吃，3天2头的就会点名吃这道家常菜，营养又健康。做法简单没难度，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个西红柿，打1个十字花刀。给它放入碗中，加入开水，把它浸泡着，将西红柿皮泡软。跟着准备1小把干木耳放入碗中，加半勺白醋，半勺白糖，再加入50-60度左右的温开水，搅拌使白糖溶解，放一边，把木耳给它泡软。然后准备2个佛手瓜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佛手瓜给它处理一下。我们在购买佛手瓜的时候，尽量选择嫩一点的，这样就不用去皮，吃起来的口感也会更好。在处理佛手瓜的时候，尽量在水里面进行，这样佛手瓜的粘液才不会粘在手上。处理好之后换水清洗一下，放菜板上，给它切成片，稍微厚一点都行。再切成条状，装入盘中。跟着准备小米椒切成小圆圈，青辣椒切成小圆圈，大蒜切成片，再把它们切碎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。1把小葱，先把葱白切碎，和小米椒、蒜末放在一起，再把葱叶切成葱段，装入盘中。来简单的调个味，加少许的老抽，1勺生抽，1勺香油，半勺淀粉，1勺盐，1勺胡椒粉，搅拌化开备用。接下来把浸泡的西红柿皮撕下来，看一下，很简单。皮去掉之后，把西红柿放菜板上，对半切开，把里面的硬心部分去掉，这样做出来的口感会更好。然后改刀成4份，再切成小块，装入盘中。看一下，不一会儿的时间，木耳就已经完全泡软，每一朵都吸足了水分，变得胖乎乎的。接下来往里面加入1勺面粉，
抓拌均匀。用面粉来清洗木耳，可以将木耳上面的灰尘、杂质更好的吸附出来，达到一个清洗的好处。再换水清洗出清澈的水为止。清洗干净之后捞出来，装入盘中。看看有大朵的，给它撕小一点。然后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加半勺盐，入点底味，搅拌散开备用。锅中加入清水，给它烧开。水开之后，把佛手瓜倒进去，木耳倒进去，焯水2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去除佛手瓜的涩味，保持脆嫩的口感。木耳焯水可以提升安全性，缩短炒制的时间。再捞出来，装入盘中。锅烧热，加1勺油。油热之后，把鸡蛋液倒进去，给它炒成鸡蛋块。像这样就可以。装入盘中。然后锅里面继续加入少许的油。油热之后，把葱蒜末辣椒倒进去，翻炒出香味。再倒入西红柿，把西红柿炒软，炒出西红柿汁。朋友们，每天我都会给大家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请大家在看视频的同时，别忘了给我点个小爱心哦。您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非常的感谢。西红柿炒软，炒出汁之后，把佛手瓜、木耳倒进去，鸡蛋块倒进去，料汁倒进去，翻炒40秒左右，使其完全的入味。最后再倒入葱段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哇，看着就非常的有食欲，色香味俱全的。盛出来，装盘。就这样，一道非常简单的家常菜就做好啦。佛手瓜、木耳、鸡蛋一起炒制，口感脆嫩清爽。木耳鸡蛋的滑嫩和佛手瓜的清甜，以及西红柿的酸甜相融合，进一步提升了整体的风味层次感。酸甜鲜香入味多汁的，好吃不腻，用来下饭那叫一个美味，出锅孩子都很喜欢吃。好啦，今天的家常菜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我做的家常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给我点个关注吧。我是小韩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